此台车的毛病啊被确诊了，据说呀，辽宁盘锦呢只有这一例。是什么毛病呢？咱们一起来听一下。经车主大哥描述啊，这种异响声被别人呢给判断为后桥的差速器损坏。经过得到维修的报价呢，需要啊1700多块钱。经过我来诊断呢，发现呢这是啥确诊病例啊？这纯粹啊是虚惊一场。这就是一个左后轮的轴承损坏，整了一个确诊病例啊，给我也吓一跳。这就是我说的，老铁们修车一定找准家，你所找到的修理工决定你的车的命运。就因为啊这一个小小的后轮轴承坏了，要给人家呢换差速器总成，确实啊有点不应该。咱们首先来说一下这种微型式的面包车换后轮轴承啊非常的不好换，拆解的东西也多，非常的麻烦。一个后轮轴承啊没有多少钱，但是工序啊很多，需要把这个半轴啊给它抽出来。我采取抽半轴的方法呢，就是用一根铁线直接连着这半轴，用锤子一敲就出来了。其实有的活跟老铁们说一下，就看你会不会干了。如果你要会干，干的熟练，那么呢没有麻烦的活。半轴拿下来之后啊，里边的轴承已经烧红了，油都已经出来了。就这么一个小小的问题啊，听车主大哥描述呢，还特意找了一个专家来给他检查的。下面呢就是我换轴承的方法。首先呢找个锤子把旧轴承给它凿碎了，然后把半轴倒过来之后往下一蹲，里边的铁套子都出来了。有些同行说换这种轴承非常的麻烦，不爱给车主更换。其实换这种方法非常的简单，只要你按我这种操作的方法，非常的好换。旧轴承很容易就拆解下来了。下面呢我们给它进行安装新的轴承。提醒老铁们一下安这个新轴承的时候不能用锤子凿了给它放进去之后呢，我采取的办法非常的简单，找一个粗点的铁管子，直接套到轴承上。这个铁管呢不能找太粗要直接呢正好压到轴承这个内沿上。然后呢用起落架升降的力量压这个铁管，用这个力量直接呢把轴承就压到位了。下面呢我们就进行操作。现在已经压到底了，咱们看看这个轴承压的位置合不合理，是不是在原有的位置上。因为这个半轴杆特别的长，压力机根本伸不进去，我只有采取了这个方法，非常的实用。老铁们呢可以跟我学一下。轴承已经全部压到位了，最后一步呢像这个固定轴承这个铁套子，同样的方法给它进行操作。其实作为一名汽车修理工修车的时候要灵活运用不要整那些死规矩。修车就是动脑袋的活。轴承套子也压到位了，老铁们学没学会这种方法？非常的简单。其实我觉得现在网络平台设计的非常的好，很多人呢都能从网络上学到各种不同的知识。这就是换下来的旧轴承新轴承呢已经组装完毕了，下面呢我们进行安装。后轮驱动呢带有这种半轴式的连接杆一般的轴承都是这种换法。新轴承对准后桥这个眼的时候一定要对正然后呢用小锤轻轻敲几下，把这轴承就给它敲到位了。其实修车真是一种技术活但是修理工真的挣不着钱。修理工永远都是干着最累的活还挣不着啥钱。难怪现在这种行业干的人越来越少了。轴承已经安装到位了，下面呢我们把这个辅乳件都给它装上车上就完事了。这4根螺丝就是固定半轴的。我给老铁们发的每一个作品都是从故障现象到维修一直到修完了，把这种问题解决的方法都呈现给你们，就是为了让你们更加了解你们的车辆出现了问题之后怎么样进行正确的维修，怕你们修车走了弯路。换个轴承老铁们也看到了，非常的麻烦。最后一步咱们把刹车油管给它安装上，给它排气就把问题解决了。踩刹车，踩住。在这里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一名做汽车维修正能量的修理工。老铁们你们的爱车如果有问题困扰着你们随时都可以来咨询我。不管你们是不是我的粉丝，我都会为你们的爱车排忧解难。下面一起来听一下有没有这个异响声了。问题咱就解决了。